尺高的熊赞绒毛汽油出没在市府东南角，民众粉丝抢着跟熊赞合照留念。八月是熊赞生日月，观城局特别打造首座六公尺高的汽油，与台北最夯景点101大楼同框展出。每晚夜间6:30到10:00还有灯光展演，透过熊赞魅力宣传台北旅游。我今天来看熊赞，因为熊赞很可爱。我喜欢它大概快要一年多，然后我喜欢它是因为它很可爱啊。我也是熊赞的粉丝之一啊。那大家都知道这个地方呢，的确在跨年的时候，其实很多人在前面听演唱会，可能还会很多人知道这边是什么，看101烟火最好的地方，这边坐整排都是人。都是要看101的烟火，那当然这个地方大家一看到就知道这是台北市的景点哦。所以呢，先考大家，熊赞的生日在几月啊？8月。在八月，对，所以这个月份呢就是熊赞的生日月，所以我们特别在熊赞生日月的时候会有一个6公尺，让大家在我们政府的东南广场。那在从白天也好拍，晚上也好拍，而且呢，它呢跟以前不一样是，它是绒毛的哟，是绒毛的，所以质感上又特别不一样。钟局长刚才特别跟我讲说，绒毛的感觉很不一样，所以我们呢，我想大家都很期待，对不对？啊，所以呢，希望呢，我们在这段时间，除了晚上6:30到10:00。到9月10号之前都会有灯光，然后另外呢，但大家就知道白天可以来，晚上可以来，都希望可以取下我们台北的美景，不管是台北市民、外县市的朋友，甚至来自国外的旅客，都非常欢迎留下一张属于台北的照片。那也跟大家也分享一下，8月17号呢，我们还会有一个生日趴。在市政府的这个一楼的部分，会有跟我们很知名的 podcaster 来合作一个 live podcast， 所以欢迎大家一起来。还会有马戏之门，有很好的表演，帮我们的熊赞来庆生，所以欢迎大家。除了今天来参加开幕，到9月15号之前来看熊赞的6公尺的我们的布偶，那更重要的是呢，还有在8月17号。欢迎大家一起来参加他的生日趴。8月17号，熊赞生日当天也有举办生日派对，邀请知名 podcaster 与艺术团队马戏之门带来有趣桥段。当天还有熊赞限定拍贴机 DIY 小体验，邀请大小朋友一起来帮熊赞庆生。八月份是我们台北吉祥物，我们的这个观光大使，然后我们熊赞的生日，所以我们特别在今年呢，在这里准备一个6公尺的绒毛汽油，希望能够让我们全台北市的市民，还有到台北市来观光的好朋友们，可以来拍这个很漂亮、很友善、很欢迎朋友们的我们的熊赞。那那后面就是台北101，所以如果是不管是各县市的外县市朋友，或是国内外的朋友，到这里来拍我们的这个熊赞绒毛汽油，加上101，它就很有代表性的说啊，你已经到台北来了。对，8月17号下午2:00啊，我们为了庆祝熊赞的生日啊，所以我们有跟这个 podcast 的这个叫做童话里的故事都是假的，这个一个团体啊，一起来在市政府的大厅里面来办一个 party， 来庆祝熊赞的生日。那透过这个活动呢，里面也会有一些拍贴机等等的，那现场也会来跟我们的熊赞有一些互动，所以欢迎熊赞的粉丝，还有全国各地的朋友们，17号的下午2:00到市政府的大厅来参加这样一个活动，一起来欢庆熊赞的生日。那我想熊赞会带给大家快乐，让大家有一个非常疗愈的一个假日。我们配合这个熊赞汽油，每天6:30到10:00的演出哈，所以我们会有这个灯光在6:30到10:00来跟好朋友们来这个来分享。大家可以在6:30到10:00看到这个台北市政府的墙上啊，会有这个灯光来展现。哎，因为熊赞本来就是四处交朋友的，所以会展现出他这个活泼快乐的一面。希望好朋友们来这里看到，也能够感染这样的气息，在台北旅游或者是购物期间，
都能够这个非常的快乐，而且非常的这个这个心情愉快哈。那所以我们都会有灯光秀，那也期待这个各地的朋友都到台北来看我们的熊站六公尺的汽油。那今年的汽油非常的漂亮，欢迎大家的到来。去年熊赞生日，观船局举办商圈快闪活动，受到大小朋友热情追随。今年透过熊赞绒毛汽油与灯光展演，成为白天与夜晚都适合拍照的绝佳景点。记者翁俊台北报道。